上好，老婆们！没想到醒来第一口是偷吃男朋友的鲜虾鱼板面，好久没吃泡面了，吃得格外香，汤也喝了大半碗。真正的饭登场了，男朋友煮的鸡汤云吞饺子大杂烩。收拾心情啃个大鸡腿，鸡肉炖得烂且喷香，快结束我的硬核早饭。中午吃卤味道道，美妙的卤汁浇大排开启我的美好下午。哎呀，真的不用吗？凉，热一下吧。啊，快吃了！骨子一流是有点韵味在身上，有点木村拓哉的味道。卤味道道的一切肉类都很肉味。米饭混着肉汁，我能直接炫掉半盒。来一口我的最爱小料卤蛋，有一种稀碎的美味，象征性的嗦起口菜。米饭配肉，越吃越有。饭后再炫几颗大草莓，奶油香气十足。想吃草莓蛋糕想疯了，我火速点了个外卖。直接用叉子吃吧。底下还有一层草莓慕斯吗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挖。蛋糕胚还挺软糯，草莓虽然不是整颗，但酸甜正好。第二口熟练多了，直接一口吞下。捕捉漏网之奶油，甜甜草莓果酱冰冰凉凉，偶尔几颗酸草莓也变好吃了。剩了一半给外出的男友，晚上来95京菜吃烤鸭，先吃几个餐前小橘子，皮薄馅大，冰凉开胃。好甜！耐心等待我的烤鸭片片，先吃碗砂锅荔浦芋头，芋头口感绵密起沙，蘸着肉汁一口入魂。不过汇娟面馆的芋头更好吃。烤鸭先用桂花熏一熏，放上几片不知名苦叶子，包一个完美卷卷。哇，真的有桂花味。鸭肉不腻不柴，饼皮薄薄的很 Q 弹，脆脆鸭皮蘸白糖，还有谁没试过？皮很油润，表演一个一口吞鸭包。尝试加了山楂条，好吃。烤羊肉很嫩，但不戳我。京酱肉丝味儿调得太齁一般般。我饱了，但我还能吃。尝试进食漂亮叶子，好苦。趁没人注意，悄悄恢复原状，还是继续吃我的美味鸭呀。这几天一直很馋山楂，看出一些开心。好一个啦！肉超多，酱也超多，满足了。这个草莓虽然大，但不甜。车厘子超级好吃，脆甜可口。买了2杯古茗，让我探探美奶麻薯的究竟。准备去看《想见你》咯。电影还没开场，巧克力小子已经按耐不住大开动。我也挑选一颗裹满焦糖的爆米花，回家边吃水果边看初恋。为了满岛光而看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